大家好！天哪，好热！嗨，大家好！这期视频我想要做一个关于我1个月 boxing 的分享。我在上个月7月底开始，一直到8月底报了1个月的拳击课。今天这期 vlog 就是我的1个月 boxing vlog。其实呢，我在最后一天上课的时候，在拳馆录了一段 ending 的东西，但是那个收音实在是太差了。嗨，让我喝口水冷静一下。嗨，大家好！我知道我现在看起来像屎一样，因为我刚刚上完我这个月最后一节拳击课，然后呢，我现在所以现在呢，我要在这里补充说明一下哦。我其实昨天刚刚从太原回来，去拍了一个音乐节。我昨天晚上非常早就睡了11个小时，我现在终于缓过来了。我现在准备去上班，所以呢，我准备一边出发一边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这1个月 boxing 的一些感受。首先呢，我想先跟大家说一下为什么我会选择 boxing 这个运动，因为在此之前，其实我对 boxing 完全没有做过任何的了解，没有做过任何的功课，我就直接在朋友的介绍下去了拳馆。之所以会选择 boxing， 其实是因为我朋友跟我说，1个小时的 boxing 可以消耗400大卡，那我突然就很兴奋了嘛，所以我就想说去试一下。我先是去上了1节体验课，体验完了之后，我觉得这项运动真的可以爆汗，我真的是出了好多的汗。我刚上完第1节课，整个在上课的过程中，你就会非常的专心，你不会想到手机，不会想到工作，不会想到其他七七八八任何的事情，然后脑子里面就是打拳，然后所有的人也都非常专心，就是衣服可以从上到下，裤子也是全部都湿透，特别的爽，真的特别的爽。那我想先介绍一下我去的这个拳馆。这个拳馆它是一个专业的只教打拳的一个拳馆。一开始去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这个拳馆的氛围很神奇。这个拳馆给我的感觉就是特别的酷，所有人都是怎么讲呢？就感觉每个人都很能打，然后拳馆的整个风格也是弄得特别的热血，特别的会让你觉得那个气氛渲染得非常好。然后拳馆的教练姓袁，上大课就是他来教我们嘛。袁教练真的特别有意思，他在墙上写了很多话，希望你每次来打拳都是因为喜欢而不是因为无聊，就像结婚是因为爱情而不是因为凑合。然后袁教练还在拳馆领养了1只猫。第1节上课我什么都不会，我一个小白菜鸟过去，就在教练的指导下学习最基础的动作。然后我第1节课还干嘛了？我现在完全都不记得。大概呢就是学了一些基础性的动作，和拳馆的另外一个姑娘，然后做了一些对战的尝试。但是我那1节课真的就是爆汗，所以呢我当下就决定我一定要报1个月的 boxing 的课试试看。boxing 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新鲜的东西，然后我从来没有尝试过，并且它可以消耗那么多卡路里。我在整个 boxing 的过程中，对我自己来说最大的挑战是战胜自己。我从一开始看着镜子里面的自己在做动作的时候，我是非常没有自信的，我觉得自己特别的猥琐，一点都不好看，一点都不帅气，完全不是电影里面那种 boxing 那种帅气的画面。过了1、2节课之后，当你熟悉了这个动作，熟悉了这个节奏之后，你就会发现慢慢的你开始像样了，慢慢的你开始变成了一个好像看起来就慢慢的对了那个状态。当你开始掌握这一些动作，然后呢，我就开始觉得 boxing 这件事情开始变得有意思。你就可以开始运用这些动作去躲拳头，去攻击对方，但是同时要保护自己不受伤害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你会觉得非常刺激，你会觉得非常好玩。然后我跟你们说，我去上的第1节课，袁教练就让我
去打一个拳馆里面的男生，虽然那个人已经是大叔了。他说就像打沙包一样打他，那是我第一次真正意义上的打人，把我吓的你知道吗？虽然我出去的那个拳头真的就是棉花拳头，但是我的精神上还是非常的害怕。然后我要说什么？然后我其实更多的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一个月 boxing 给我带来的一些感觉和变化。我觉得 boxing 这个东西对人的反应能力提高来说是有很大帮助的。除此之外，就是我现在是个有肌肉的胖子，所以它对减脂肯定是有帮助的嘛。但是你主要还是要长期的去训练，包括饮食上面要控制。稍往后退一点。不过我跟你们说，在拳馆训练的这一个月，对我自己的一个勇气的提升作用非常明显，就是我胆子变大了，然后我对自己更有了一些自信。你会觉得你可以去挑战一些你没有尝试过的事情，并且你不要害怕失败。我觉得这个是最关键的，因为打拳这件事情，有一个学员说的特别好，他叫于飞。拳击嘛，其实虽然你对面是对手，但是真正的对手只有自己，所以说并不是要打对方怎么样，而是每一次比赛、每一次训练都要有对自我的提升。他完全说出了 boxing 这项运动最大的一个意义所在，挑战是对自己而言的。我们在每一次的训练的时候想着的都应该是怎么超越自己，怎么去变成一个更好的自己，怎么去做一个自我提升。因为 boxing 它不是暴力，它也不是为了让你去伤害别人而存在的一个东西，它完全是一个在你战胜对手同时要战胜自己的这么一个概念。在拳台上面你能爬起来你就不算输嘛，所以就是你如果能战胜自己，你才是真的赢了。每一次拳击比赛的时间是3分钟，所以我们每一次训练的长度也是3分钟。我们做任何的周期性的训练，基本上长度都维持在3分钟。3分钟对我们来说其实很短，3分钟你可以干嘛呢？你可能看一篇微信公众号，可能吃一个什么小零食，但是3分钟你在拳击馆实实足足的去训练，你可以出很多汗，你可以得到很多东西。这期 boxing 的 vlog 虽然没有很长，但是呢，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，希望大家不管到了什么年纪，都还是有一个挑战自己的心，不要害怕尝试，不要在你做这件事情之前就退缩，而是要去试试看，说不定你就会发现这是一件非常有趣的事情。今天练完体能之后，我觉得我要死掉了。在最累的时候，教练说把拳套戴上。反正我现在的感受就是还好我试了一下 boxing， 因为我觉得我现在有一点慢慢在喜欢这项运动。我如果之后有空，我还会再继续去上每个月的大课，因为我觉得真的太有意思了。毕竟已经买了拳套，买了绷带，买了一些装备，所以我觉得你能培养一个新的兴趣爱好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。因为生活真的大部分时候是不开心的，你需要这些兴趣爱好来让自己开心一点。差不多以上呢就是我想跟大家分享的一个月 boxing 的感悟。那我觉得如果你对这项运动有兴趣，你可以去了解看看。如果你对这项运动可能本身没有什么兴趣，现在有了一些兴趣的话，你也可以去尝试看看嘛。如果你平时也有健身的习惯，那我觉得可以试试 boxing， 可以尝试一下。打拳对身体的帮助还是非常大的，因为它是一个全身的消耗，它消耗的比跑步还要多，但是呢却不会让你觉得无聊。我有时候一个人跑5公里我真的会觉得无聊，但是我打拳1个半小时我完全不无聊，我还可以跟人家交流。好了，那感谢大家收看，以上这期呢就是我的一个月 boxing 分享 vlog。我这个礼拜刚从山西太原草莓音乐节回来，然后我周末还要再去一个音乐节，所以下个礼拜的 vlog 是我的音乐节日常 vlog。好了，那我现在快到公司了，然后今天呢也是认真上班的一天，感谢大家收看，祝你们有美好的一天。那我们就下个视频再见啦，拜。地上都湿了。